谢谢大家来买工具，这个工具很棒的地方是在这边，它可以针对 FB 的部分来做自动的养号，所以本身的话，你想要账号稳定一点点，也没有空时间去养，可以用这个工具。那这个工具的部分的话，它还可以做到说，在旁边这边，如果我今天想要去抓某一个社团的名单，那它本身的话这边也可以做抓取的动作，那这边这张名单就抓出来了。那它本身也可以做到说，我可能要去抓特定的直销社团或特定你需要的社团，它也可以直接的去做搜寻，只要有直销这关键字，全部都可以抓出来。那这的话抓出来之后，我们可以针对这些社团又可以自动的加入好友，或者你觉得这些可能刚刚你抓出来的个人名单你觉得不错，你也想要把他们加入个人好友，这边也可以做得到。那做得到之后，这边右上角这里它还可以做到自动的发讯息，所以本身的话，它可以做到收社团、加社团、加名单、找名单，多方面运用。那当然其他功能还很多，但这就是看个人。那有需要的朋友可以。